他们说你有女儿，没看到过你的女儿吗？睡觉了。他们都说你有女儿的，我就说你那个视频里面也没看到过你的女儿。睡觉去了。去了。那你是离婚了吗？你呢？你离婚了吗？我没有离婚啊。你结婚了吗？没有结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想，不是说找不到适合的吗？没找到适合的吗？你能方便开摄像头吗？哎，我的手麻了。我现在还没起床。开个露个脸就行了。还没起床呢，我再等一下，我把衣服穿起来。没穿衣服。很讲究，大家可以上来分享一下自己的生活经历。没穿衣服不方便嘛，等我把衣服穿起来。好。我先下去，我把衣服穿起来啊。这个在干嘛呀？这个在干嘛？你好，哎，你好，农村小哥哥。Hello。等不讲话。葡萄美酒夜光杯。你好。我们上来不讲话了，不要点下面链接连麦，行吗？你好，王璇。你好，文君。你好。喝早了没有？来，打开摄像头。谢谢大家关注，感谢哥们关注，谢谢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关注，欢迎农村小明哥。你好，帅哥。你好，美女。帅哥今年多少岁啊？今年35。你觉得35岁，就是你35岁了，什么事情是你做过最有意义的一件事情？意义？就是对你印象最深刻、最有意义的事情。有钱的时候最有意义。有钱的时候是多有钱？没多少。有钱的时候最有意义。那你最有钱的时候是多少钱？没有多少。那是多少？说嘛。有钱的时候最有意义。手上有点钱用的，所以活得还是有意义。那你现在是身上有钱吗？现在没有就没意义啊。你最有钱的时候是多少钱吗？没有多少。说嘛。你就是干嘛问这个？你今年这个岁数，35岁，你最有钱的时候身上是多少钱？给我们听一下。没有。就你最开心的时候。最开心的时候就是去按摩店最舒服的、最开心的时候。啷个？不去。很实在。这么近才要的。等下。你还睡啊？我不睡啊。哦。那个时候你身上是最有钱的时候吗？我没钱，我现在都搬低保了，可能。啊？我现在都起低保了，穷。那你那个时候身上有多少钱？哎，也没到月光族，有个用一个。那你现在为什么身上没钱呢？现在没有工作吗？有工作，做衣服嘛，你知道我在做衣服吗？那你钱呢？钱的肚子饿的不要吃了。花完了。现在钱不好搞啊，现在钱不好搞。花完了。
对呀，你不会被人骗了吧？你什么思想？怎么跟老一辈的全去，他们说按摩的这么像？全花在按摩上面了吗？没有，你钱去按摩了没有，啊？知道了。那你存了多少梦君？我干嘛？你最有意义存了多少钱？我存了多少钱？嗯，你给我刷个墨镜，我告诉你。我现在刷墨镜钱都没有。那不告诉你。嗯，我也没有钱，我有钱我就不在这里直播了。嗯，我也没有钱，我有钱就不在这里直播了。我挂了。啊，我来起床了。对啊，我要有钱就不在这里直播了。我们能加灯牌的哥哥加灯牌喽！大家觉得我们直播间聊天，就是大家觉得在直播间看着很开心，大家觉得就是每天来蹲在这里觉得很开心，图个乐呵，大家可以给文君点个关注，不喜欢再取关吗？我就是一个连麦聊天，大家可以上来分享一下自己的生活经历，每个人都可以来连麦。对，大家点下面的你都可以连。对，大家都可以来连麦。就是一个聊天连麦直播间。谢谢人哥的墨镜，感谢哥们的墨镜。但是我们会打 PK， 我每天 PK 打的不多，但我连一会儿线可能会去打 PK。但我们 PK， 我们不是 PK 主播，就是连麦主播。然后大家聊得开心，在直播间待了很长时间，可以陪文君出去打一场 PK。打的不多。我连一会儿麦回去打 PK。你好，木影万家电器销售中心 ，Hello。哎，我们不连麦的人能不能不要讲话？不是，我们不讲话的人能不能不要连麦？我都搞晕掉了。欢迎小五，你好，小五。喂，喂，这头像是你老婆吗？是啊，你老婆呢？现在人呢？在家里。那你给我连线的话，方便开摄像头吗？可以啊。那我邀请你。哎，你没有实名认证。是啊。你老婆跟你在一起吗？不在。哦，现在不在一起。你跟老婆感情好吗？可以啊。你们结婚多少年了20年了。20年了。那你这照片现在拍的吗是啊。？20年，现在离婚率这么高，你是如何保持你婚姻这么稳定的呢？这个一不，可以给我们分享一下吗？这个怎么好说呢？这个就是说，人合得来吧，随随便便的，是吧？老婆生气了，你都是怎么哄老婆的？就你两个今天吵架了，不讲话。这个也不要的。就是你怎么样才能让老婆不生气？然后给你去做饭吃，这顿饭还有你的。他也不做饭的。啊，他不做饭？你做饭？啊。哇塞，那你除了做饭之外还做什么？就做事吧，做饭做事吧。就是家里你做饭，家务都是你做吗？不是，我就做饭，他做饭不好吃，他的饭我吃不下，我自己做。哦，你来做饭。明白，然后他来做家务是吗？是啊。你们有孩子吗？有啊。
可以可以。那你连麦有什么事情想跟我们分享的吗？再见。都是弟弟出面解决。我们再点赞了，哥哥们，欢迎手握风云，欢迎皇上万岁。哎，这名字起的读了会被封号，老天爷。欢迎煮饭加糖，感谢人哥的亲吻。谢谢哥，走哥，我们去打一局 PK 怎么样？哎，农村小哥哥来连我们连一个小哥，我们去打一局 PK，一人一个摸金或棒棒糖都行。你好，小哥哥。小哥哥方便开摄像头吗？方便，可以。来邀请你。邀请你。这个角度。这个角度。你是哪里的？我是安徽的。安徽啊。安徽。安徽可以啊。安徽我的在安徽待过。你是哪里人？我是海南的。啊，你家吗？啊？这是你家吗？对呀，是我家。你能给我们看一下你家吗？这是你的床吗？对呀。给你放大。我的床啊。这床是铁的。铁的啊。这哪里还在睡凉席呀？啊？这还睡的凉席吗？很热吗？你们那边？我们这边还可以。这不是你结婚的床吧？我的未婚还有结婚。未婚。啊。你结婚的话，这个是你的婚床吗？没有，结婚要另外。你未婚呐？啊，对。你今年多少岁啊？方便说吗？我89年了。89年多大呀36。才36岁啊？未婚。对。为什么就是导致你单身呢？为什么？因为找不到啊。你有什么经历可以给我们分享一下吗？哪有什么经历？我没有谈过恋爱，哪有什么经历？你都没有谈过恋爱？你为什么不谈恋爱呢？没人喜欢你。对呀。你觉得你单身的原因是什么？我单身的原因啊。如果看到女孩子我就害羞啊。那你看到我害羞吗？现在不害羞了。为什么？现在，以前几年前害羞，现在不害羞了。现在看到我不害羞吗？谢谢哥哥，谢谢瘦死哥哥的捏小料啊。还有一点点。什么？你害羞吗？还有一点点。你害羞是什么样子的？脸会红吗？会。谢谢穷小子哥哥的红包，感谢哥哥的红包。会红啊。你现在会害羞吗？啊？你现在会害羞吗？会啊。你害羞是什么样子的？害羞怎么样？就是跟女孩子说话
情绪不稳定，哦，还有说不出话来。你平时有什么日常爱好吗？平时我都是在地里面干活，在地里面干嘛？干活啊。干活是吗？嗯，那你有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你想要我对你说什么？我想对你你啊，你也挺好。我想让你祝我天天开心。那必须的，天天开心啊！嗯，烧烤常开。笑口常开。嗯，谁背的？你是哪里人？海南人。我是海南的，乐东县立国镇。哦，你来过海南没有啊？没有。你能教我一？你能？等一下，啊？你能教我一句你们方言吗？海南话。海南话啊？我爱你可以，怎么说？我爱路。我爱路。嗯，对呀，你真棒。你真棒怎么说？你厉害。哦，厉害。嗯，啊，那你教我一句。那害羞怎么说？秀麦。你好凶麦，嗯是这样子的吗？对，你好凶麦。嗯你厉害啊！啊，一学就会。老师教的好。你一学就会。你也很厉害。是。还有示范呀。啊，你还要学吗？听不懂了。还要不要学？可以啊。还要学就，那我再教你啊。好，还要学哪一句？你教我，我来听，我来学。那就教你一个抱抱的。包包了，什么意思？就抱住你的。啊？我是教你一句抱住你的。啊，他们说谈恋爱怎么讲？谈恋愛嚟弄談戀愛嘅。啊，这听得懂，谈恋爱。啊，我听得懂，好，谢谢你。再见。亲个嘴。感谢站到坟头跟鬼聊哥哥，谢谢哥哥的荧光，这是什么？荧光律动，感谢哥。还好哥，学会了。吃饭。好了，再见。吃饭。好，再见哥。亲嘴怎么说？哎呦，我真是服了你们了。谢谢站到坟头跟鬼聊，谢谢哥，谢谢哥的荧光律动，感谢哥哥。谢谢哥。你好，和气天下。Hello。Hello。你在开车吗？对。我们开车注意安全。好的。再见。我们开车就不连了。亲下嘴吗？不亲嘴。那不能亲啊，不能亲嘴。